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 Mina。 今天呢，我们坐标位于美丽的圣地亚哥城市。那么圣地亚哥呢，位于加利福尼亚州的西南海岸，沿着太平洋。那它以优美宜人的气候和美丽的海岸线而出名。那么我们现在所在的小区呢，是在半山腰上 Sterling Heights， 那是建商是Lennar建的。那我们现在所在的户型呢是 EX， 它是4936尺，五房，5.5个卧室，4个车库。那一进门呢，有吊高举架的高顶设计，大家可以感受一下。那这边房子呢，有一个亮点，就是它的主卧是在一楼。那么在一楼呢，是它的主人房和卧室，并且有一个一进门通透的，可以看到后院以及客厅的一个很开阔的空间。我们先去二楼看一下哈。那这边的二楼呢，不同于其他大部分房子的设计，二楼是没有主卧的，只有一个家居的小厅和一个次卧。那在这边次卧呢，也可以望到后山和后院的山景，很漂亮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那我们现在所参观的这一户型呢，它已经出到了第14期。如果现在预定的话，今年的9、10月份可以交房。那它的售价呢是190万起。那我们现在从二楼看一下楼下的这个高顶的设计，很漂亮的吊灯。之前有客人问过我在美国如何预定水晶吊灯的事情，其实我也有些客人是从中国大陆订到吊灯，然后寄到美国的，这样也是非常经济实惠的做法。那我们现在从这个厅呢去到卧室看一下。圣地亚哥呢是一个旅游圣地，那它宜人的气候呢，还有它的海洋公园呐、动物园呐、还有海港，都吸引着大量的游客来访。那这一间次卧呢，有自己的小 patio， 可以通往阳台。那在阳台呢，也可以看到后院的山景加小小的湖景。我们打开门去外面看一下。那这个样板房呢，它在小 patio 上放了一个游戏桌，这种游戏桌不知道小伙伴会不会玩呢？如果你会的话，留言告诉我好吗？那我们从这边往下看，就是我们的后院。这个后院呢，真的是可以看见蓝天白云、青草地、潺潺流水，还有圆圆的鹅卵石。那么后院呢，有活水便是有活财。那这个户型的设计呢，做到了南北通透。那在风水上来说呢，也是上上之局呀。好啦，我们现在回到房间里看一下。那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个小区呢，它位于 Rancho Santa Fe 的湖的上面的山腰上。那这边呢还有一个 Rancho Santa Fe 的 Golf Course， 所以你在这边入住呢，还可以免费使用他们的高尔夫球俱乐部哦。那我们现在回到一楼，看看一楼的客厅连通着院子。你看它的加州阳光房，在这边设置了一个长长的用餐桌。那么在夏日的晚上呢，在这边也可以做烧烤啊、barbecue 啊，或者是篝火晚餐等等。那我们后院呢，是一望无际的山景。那这边的隐私啊，还有社区邻里都是非常安静和安全的。这边的学区呢也是非常非常不错的，它的小学啊和初中、高中都是有受过奖、有获过奖的学校。它的小学是 Delser Elementary School， 中学呢是 Oak Valley Middle， 然后高中呢是 Del Norte High School。 那这些学校的评分呢都是非常优良的。那我们的主卧呢，就位于一进门左手边楼梯的尽头。那走到里面呢，可以看到我们主卧的尺寸是非常大的。同样呢，主卧的大窗户可以看到后院的山景。那么主卧的洗手间的设计呢，也是非常的别具一格，匠心独运。看一看它大理石的纹路，还有整个四四方方的浴缸，整体效果呢非常的简洁漂亮。它的衣帽间呢，占用了一整个房间的空间，让收纳也变得非常的简单。那一楼呢，还有另外三间次卧的设计。好了，以上呢就是今天的视频。如果对这栋房屋感兴趣的小伙伴，记得联系我哦。我是 Mina， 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